Hello， 各位静周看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郭彦甫。今天很开心来参加 PFI 的活动，带了我的毛小孩 Golden。其实 Golden 刚回到家里来的时候呢，其实2个月的时候就已经那么大了。那个时候呢，我就很担心 Golden 老的时候会是什么样子。所以他在小时候，甚至他年轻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对他照顾就已经非常的注重。尤其是我在水泥地上，我就不会让他跳，不会让他跑，只有在草地上才会。那其实已经慢慢介于高龄这个阶段，那上下车啊，我也一直都是有那种很担心的感觉。那希望他以后真的老的时候呢，不要因为他的关节，不要因为他的身体的病痛而感到痛苦。这样子我就不怕他老了。你看他现在很老，还是很胖，压在我身上。好了，可以了，冷静好不好？冷静。控管的部分，我一天，比如说在家里，我们比如这个是大碗。我一天给他吃大概就是一半，那这个一半可能是会分2次吃。那分2次吃就是可以满足他的口食之欲，然后再来是我不会给他吃太多，因为我不怕吃太多，他在运动的时候会影响到他的关节。再来是他从小到大我其实都没有给他吃过零食，因为我觉得狗狗给他吃零食，我不知道那个零食正确的成分是什么。它的零食其实就是饲料，它的一碗呢就是饲料。但是我都把它一颗一颗拿起来，这样子跟他玩，它就变成零食了。我是这样子跟他就是在教他的时候，给他奖励都是给他这些，对不对？有时候是吃，有的时候会抱他。我的抱他可能就是跟他在地上一起打滚，对，因为在家里他不能上沙发，不能上床，那他久了，他现在其实也不会。那我对他最好的奖励就是我跟他一样，在地上一起打滚，一起抱着他这样，然后有时候会抱着他，然后就睡着了，睡个午觉10分钟、5分钟这样，然后他也会睡着，然后他也会打呼，在我身上打呼。有时候我在睡觉的时候会发现，比如说我最近在台中嘛，然后他在房间里面睡觉的时候，他打呼的声音很像人的声音，我就觉得很怪，鬼月吗？是谁在我房间里面会有那种错觉？